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文化大百科》，我是主持人王玲玲。传说2200多年前，狩猎归来的秦代将军蒙恬受到兔子尾巴的启示，将兔子尾巴上的毛做成笔头插进竹管，从此毛笔就诞生了。一支毛笔自润笔起，仿佛就有了灵魂，中国人用它写字，于是造就出了精湛绝伦的汉字书法艺术。中国书法是一门古老的汉字书写艺术，从甲骨文、石鼓文、金文演变为大篆、小篆、隶书，到东汉魏晋时期，草书、楷书、行书基本定型。以汉字为依托，是中国书法区别于其他种类书法的。到底什么样的书法才是最好的？评价书法到底有没有一个基本的标准呢？其中最主要的评判标准就是线条要有力度。中国古人对于书法的力度美有着各种各样的形容，遒劲、洗练、老辣、铁画银钩、长枪大戟、力透纸背、入木三分。所以如果您所写的字像开了锅的面条一样，那可就不行了。力不从心可是书法的大忌。那么除此之外，中国书法还有哪些独？人常用这句话来赞美王羲之的书法之美，历代书法名家都对王羲之心悦诚服，因而他享有书圣之美誉。千百年来，历代书法家创作出了许许多多的传世名作，将这一门纯粹的写意表现性艺术推向了人类文明的高峰。
早在西汉时，学者杨雄就提出了书为心画的观点，认为书法艺术作品是书法家思想意识、德行品性的直接反映。研习书法可以使人修养出从容淡定和求精致美的心性。唐朝书法家张怀瓘也曾说，文则数言乃成其意，书则一字乃见其心。中国书法是承载个人思想追求和情感外化的一门艺术，融入贯穿书法家的精气神，正所谓字为心画，文若其人。年代，西方艺术大师毕加索偶然见到一位中国朋友在书写中国字，顿时被那些组合成汉字的抽象线条所吸引。他说，如果我生在中国，我想我将成为一位书法家而不是画家。几千年里，中国书法产生了篆、隶、楷、行、草等多种书体，千百年里，一代又一代的书法家们创作出了诸多传世名作。可以说，书法蕴含着中国人独特的审美情趣和人生哲学，它是中华民族对世界艺术宝库的一个伟大贡献。好，观众朋友，今天的文化大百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获取更多央视综艺的动态资讯，您可以关注我们的新浪官方微博央视综艺，参与实时互动。您可以拿起手机，打开微信、微博等任何可以扫描二维码的软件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加入我们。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让我们相约明天同一时间再见。小小皮影戏，如何上演着人生？粗犷高亢、独具风格的唱腔，为什么无人能及？是什么样的一种皮影戏？戏班规模和从业人数在全国罕见。敬请收看文化大百科，环线道情皮影戏。